动之前，大家有没有想过铁板烧从什么时候开始变得不再烟雾弥漫呢？其实这个设备是由台湾知名龙头大厂研发制造而成，他们在台湾的市占率高达80%，同时外销到世界各地。怎么做到的？接下来就要看看他们的故事。新鲜的食材在铁板上滋滋作响，而在享受美味的同时，不用担心熏得一身油烟味。关键就在于这个铁板烧台，从设计到制造全出自于这间台湾企业。他们成立于1974年，累积将近40年的专业经验，一路走来以雄厚的实力打响品牌名声，更被誉为铁板烧界的劳斯莱斯。因缘巧合开始接触了，那时候全台湾并没有所谓的铁板烧，所以有第一家在台北那边开的一个铁板烧，他当时请了日本的主厨过来，但是找设备的时候找不到，所以那时候很多人在帮忙介绍的时候有问到说，我知道南部有一个厂商叫邦城，他们的东西做得非常精细，所以那时候找了当时我们的董事长，他听到之后就接下这个挑战，也做了全台第一台铁板烧。从第一座铁板烧台开始，他们持续研发的脚步，以追求卓越的精神不断改良开发新产品，成为领先业界的知名大厂，市场版图更遍及欧美及亚洲地区，是台湾第一家外销欧美两地的专业厨房设备厂商。我们其实从最早期，我刚才提到一代，从砌砖到第二个结构性的到下抽式的，我们第三代是我们开始第一个研发，是把抽风能够原本的上面的烟罩改到在铁板烧里面去结合，所以把烟罩跟铁板烧结合之后，它直接用抽风直接抽到下面去。我们甚至在美国的案子是我们直接把整台做好的设备运过去现场，他们只要把电插上去，他们就可以开始使用了。这款美规的铁板烧台每一面都能自行拆装，更有过滤、消防等设备系统，是近期热销的品项之一。而目前业者开发的产品已达到第四代，并在历年来透过各项创新研发荣获多项国际发明专利及奖项肯定。总经理，请帮我们介绍一下这个铁板烧台。我们这一台其实是为了我们日本的餐厅专门替他们设计的，它的材质是有采用我们最新的我们刚刚提到的防锈的一个钢板，然后包含旁边的边的部分有帮他们做到一体成型，所以方便厨师在煮东西的时候，他可以直接把剩余的东西直接拆，透过这里直接过去。第一个非常好清洗，第二个是非常好喷煮，在煮的时候的感觉，第三个是硬度非常够，它不会像一般我们厨师要用的时候可能敲敲打打，很容易在上面都有痕迹的。那除了像台面有做设计啊，抽风的方式有什么不同呢？这个烟罩也是我们的我们的专利烟罩啊，我们的这个水洗烟罩，它的最大好处是第一个它是一个水幕式，所以它其实形成一个水幕，第一个在油烟过去之前它已经被这个水幕用盖过去了，所以它后面的风管是干净的。第二个是就算起火了，火源是没办法过去的，所以它有起到第一个是环保的一个作用，安全的作用。另外业者也相当注重食的安全，不但以严格的品管制程来确保产品品质，在材质方面更严选优良钢板，并通过重金属溶出检测获得多项国际认证，保证在烹调过程中不会产生有毒物质。在国际上其实对于这些食品设备的部分有一些很严格的要求，所以美国 UL 还有 NSF 他们对这方面是非常非常的严格。对我们来讲，其实我们每一个认证都是花了我们非常长的一个时间，为了美国市场我们7年时间就这样过去了。但是你去做这些研发，其实对我们来讲，我们给客户最大的保障就是这些 NSF 这些 UL 这些 CE， 所以也为了做到这样子，我们包含零件包含结构包含的材质这些都必须做变动。我相信这个是我们给客人我们给消费者最大的一个保障。在这里用餐环境很好，然后因为它材质比较好，所以我们对我们身体比较健康，比较不会有身上有那个油烟的味道。铁板烧标榜的食材每一家都差不多，但是呢我是觉得说我们要吃得安心啊，然后它的认证，我是看它这个钢板的认证是很好，所以我们吃了也安心，它的食材好，铁板烧也好。
业者一直以来坚持的好品质备受各界肯定，近年来他们也借由参展增加曝光率，并融合高科技领域朝更创新的方向发展。展望未来，公司也将继续专注提供优质的产品，积极提升市场占有率，让台湾品牌能独步全球，再创亮眼佳绩。